零基础学电喷，我们今天讲这个电脑板。这个电脑板呢，它一般安装在发动机的侧面，有的安装在驾驶室里边，有的安装在底盘。这个我们最简单就顺着发动机的线数去找，发动机的线最终它肯定是要接到电脑板上面去的。那这个电脑板呢，它是一个博士的，博士的，我们看它的一个这个名牌。上面写这个 BOSCH 就是博士，那么它这个具体型号我们可以通过0281这个016这个开头这个号去查询需要专门的软件去查。其实我们也可以看上面的字儿其实像最下方这些写着这个 MC 的，这个就是重汽车上用的，当然我们这个是锡柴，因为它换电脑板了。有的写这个 E4 证明它是个锡柴，写个 WP 证明它是个潍柴。那这个电脑板呢是一个博士174V44的，上面呢有2个插头，这2个插头一个大的一个小的，这个小的插头呢它叫 A 插头，大的这个插头呢它叫 K 插头。那么我们这个插头可以直接拔掉，拔掉呢这个插头它坏掉了，那这个插头一般上面有个卡扣，这个卡扣呢我们就这样一拉，这样一掰，其实这个插头呢就下面就出来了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个插头给它拔掉。拔掉之后呢，我们看到里边有非常多的针，里边呢是60针，60个针从1到60。这边呢这个大的它是一个94针的，叫 K 插头，它上面呢也会写有字儿我们认真看里面都有数字。那像我们最常遇见的呢，就是这个电脑板它这个不上电，无法通讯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要去查什么呢？就要查这个插头，因为它是 K 插头，是来自于底盘的供电。那么我们这个呢，它是完完全全就是电脑板输出，跟电脑板进行交互的，是不给电脑板供任何电的，而上面所有的电，它都是来自于这个电脑板输出的。所以说，咱们就要来找到它这个供电。这个电脑板的供电呢是3种分别是正极，这个正极看到没有？红色的这3条大粗线就是正极，然后在它后面跟着这3条黑色的大粗线呢，它就是负极。它有正极、负极，还需要一根 T15。那 T15呢，在这个17CV44里边就是88号线，88号线就从这个94这个角是94往前数，94、93、92、91、90，那这个89、88，就是这条线，这就是它的一个 T15。T15就是开钥匙，就是我们的 ON 档。钥匙门拧到底不启动的一个状态那它就是一个 ON 档，因为它需要正极、负极一个唤醒线 ON 档，那么它就可以正常工作起来，才会输出电压给到发动机上的传感器，以及给我们底盘这些线束上面给它供上电。现在我们打开万用表，负极呢接到铁上，正极我们接着一个非常细的探针，我们来测。首先呢是红色的，就是它的135。好，我们这台车呢用的是锂电池锂电池它的电压高一点，27.5伏。来挨个测，下一根也是27伏，再换下一根，好，也是27伏。接下来我们来测它的负极，我们来打到这个风鸣档，测量它跟地线通不通，点风鸣好，是通的。来下一个，好，下一个，好，下一个。好，接下来来测这个比较关键，就是它的一个 T15 88号角，从这边从94往回数，是数到这个第7根第7根，然后呢万用表打到电阻档已经打上去了显示伏伏就是电阻档来数第7根，3、4、5、6、7，好，插进去，好，有27伏的电压。这个呢是钥匙门过来电，我们来关一下钥匙。你去关一下钥匙，关闭了是吧？好，现在就没有电了。来打开钥匙，好，这就来电了。那当我们把插头插上之后其实它电压还是这样的。这个呢就是这个电脑板它的一个供电。如果你通过这条视频能够学到技术，那么证明你也是可以通过看课程，通过线上学习的方式能够学得会的。一边看一边学干中学，学中干，遇到问题问老师。我们这边呢是卡丘邦线上培训中心，就专门来解决大家学电喷的问题的。